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台湾小姐的佳佩，我是台湾小姐芷莹。今天呢，我们带大家来到了台南麻豆。那相信大家也都知道，在南台湾除了有好吃的凤梨之外呢，这里还有来自宇宙的玉母慈天佛。没错，经过许多的民众分享，据说这边有高人可以指点迷津，到底事实是如何呢？让我们带大家一探虚实，走吧 ，Go。俗话说，山不在高，有仙则名。水不在深，有龙则灵。台南麻豆交流道下的宇宙玉母慈天佛，虽然只是一间小小的佛堂，供奉来自环太星系的外星无形神佛，但是慈天佛平常就充满慈悲心，经常举办公益活动，帮助弱势团体跟个人。许多民众面对生活上的一些困惑，也会慕名前来寻求慈天佛的指点迷津，提供做人处事上的参考。没错，我们今天听说玉母慈天佛这个非常特别的现场，今天呢就让我怀着一点小困惑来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的现场吧。那边去自我就会，做我自己就好了，可以做自己的。宇宙玉母慈天佛庙方人员表示，民众到一般的宗庙佛寺都会点香烧纸，求神问卜，求灵签，希望神明指示，找到正确方向。玉母慈天佛也替信徒向外星神佛问事，透过庙方人员劝导民众，懂得逢吉避凶，多做善事，孝顺、谦卑、勤俭、努力、谨慎，就能够事事如意，好人有好报。玉母慈天佛呢，本身呢，它是来自宇宙的高等神灵。他本尊呢是来自丢玉星，他算是呢宇宙界的高等神灵，还算是外星神灵在崇拜的一个神。那我们呢这一次呢因缘际会呢，我们呢刚好有这个荣幸呢，刚好有机缘可以跟他相遇，然后呢他也表明了说他想要来这个我们的地球救世。其实宗教不仅能够劝人为善，替人间消灾解厄，慈天佛希望信徒更要心存善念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帮助普罗百姓大众。玉母慈天佛的妈妈就会给大家带来更多的宇宙正能量，保佑我们天天平安、健康又幸福。记者顾世生、罗亚文、李芷怡、陈佳佩，台南报道。